情，不知道我犹豫，不知道我考虑，不知道我太过力，不知道我脾气，不知道是几个字的感情。想和你一起，当你生气、很淘气、不开心、傻来接。如果那时候真的正遇到你，请你千万别介意，从我的样子再到对比，你一定知道，爱上你，谁看都能认为我想你。